永别号出击，日本第八艘最上级护卫舰下水，最上级后继舰新概念曝光，放大1000吨，防空导弹翻倍，日本航空自卫队将改名为航空宇宙自卫队。10月14日，日本海自第八艘最上级护卫舰举行命名及下水典礼，以北海道永别川为名，定名永别号，预计明年就能完成乙装和海试并正式服役。永别号是继熊野号第二艘在三菱重工海试系统建造的最上级护卫舰，已经下水的其他六艘则在三菱重工长崎造船厂建造。永别号与9月份下水的人电号一样，在建造期间就安装了 MK41 垂发。日本政府预计在2027年之前接收12艘最上级护卫舰，就目前的进度来看，这点没什么问题。目前已经有8艘最上级下水，其中4艘服役。不过，按照原本的计划，日本政府想采购22艘，但最终还是决定先采购12艘，剩下的10艘就由新版 FFM 护卫舰替代，也就是 FMFAAW， 可以称其为 New FFW。在2023年印度太平洋国际海事博览会上，日本三菱重工首次公开了最上级护卫舰的区域防空型。为了方便区分，火力军就称其为新版最上级。看起来很牛，但说白了就是在最上级的基础上放大1000吨，防空导弹也多了一倍。从舰体来看，新版最上级的吨位甚至超过4550吨的鳟羽，4650吨的高波级，逼近5000吨级以上的秋月级、朝日级通用驱逐舰。新版最上级全长142米，排水量约4880吨，满载排水量可以达到6200吨。与传统的护卫舰相比，新版最上级更侧重于防空。舰首搭载32单元的垂发，最高航行时速30节，大约是55.6公里。自卫能力也不错。新版最上级的舰首配备一门127毫米舰炮，舰中部队配备2个4连装反舰导弹发射器，机库上方配备海拉姆近程武器系统。从三菱重工公布的消息来看，新版最上级与最上级之间主要有3个方面的区别。第一个就是垂发，将2组8连装 MK41 垂发增加到4组8连装。第二个就是扩大舰桥上层结构，新版最上级的设计依旧是老样子，平滑倾斜的侧面以及减少敌方雷达可探测区域的一体式桅杆，隐身功能上不会有太大的差距。但是由4棱体封闭式桅杆修改为8棱体封闭式桅杆，以容纳更大更复杂的雷达阵列，甚至新版最上级可能会在最上级的 4C 加 4X 雷达固定阵列基础上增加 S 波段，大幅度提高对空搜索能力。同时，新版最上级的4面雷达将置于主桅杆左前、右前、左后以及右后方，与最上级建置于正前、正后与左右方的设计截然不同。第三就是舰体进一步放大，长度增加约10米，舰宽增加1米，舰中区域明显增大。当然，既然是新版，在舰船配置上自然也有新花样。新版最上级的垂发有可能搭载改进型12式反舰导弹以及新型舰对空导弹，比如正在研发的新型防空导弹 ASAM， 也就是陆基03型地空导弹的海上改进型。 ASAM 可以集成到 MK41 上，并安装在最上级和秋月级等护卫舰上，其具备类似标准6的远程发射和制导能力，计划于2024年量产。除了这些，新版最上级也能发射改进型海麻雀或者日本07型反潜导弹。除了 SH-60 直升机外，新版最上级的后飞行甲板还将配备一架无人机，舰上也将安装360度光学监视器，声纳系统也要升级。而且新版最上级的自动化程度也有所提升，在舰体增大的情况下，舰员编制与最上级持平，都是90人。日本防卫省2023年8月31日公布的防卫预算显示，日本海自2024财年申请1747亿日元采购2艘新版最上级，并且决定自2024年起6年内每年采购2艘新版最上级。而三菱重工在今年8月确定成为新版最上级护卫舰的主合约商，计划生产12艘。不过在生产方面，三菱重工目前的计划是最上级的建造工作完成后再开始建造新版最上级，也就是从2027年才开始建造，完成时间表为9年。前2艘船体在三菱重工位于长崎和玉野的造船厂建造，历时4年，
从2031年开始，其余十艘船体将以每年两艘的速度建造，到2036年完成整个生产流程。三菱重工给出的时间与日本防卫省的通报不一样，不过很明显，三菱重工的时间表更符合实际情况。而且对于日本海自来说，晚点也没事。按照2022年12月16日日本防卫省发布的防卫力整备计划来看，日本海自将在2027年之前退役其全部的朝雾级驱逐舰，并开始对村雨级和高波级驱逐舰从机动运用部队转列入地域配备部队，退居二线使用。这个空缺将由新版最上级补充。这也就意味着新版最上级和最上级的组合取代村雨级和高波级，而12艘新版最上级与12艘最上级完全能弥补海自舰船的空缺。预计在2036年之前，日本海自就能整体替换敌敌舰队。就性能来看，新版最上级与最上级足以应对海上大部分威胁，最上级的水上作战能力只能算中规中矩。对于一艘满载排水量5000多吨的舰船而言，16个垂发单元只能说有点少。至于隐身能力，确实有用，但不大。对于舰船来说，隐身能力带来的收益不如战机与轰炸机。当然，这不是说最上级不行，其最强大的地方在于水下。美国一直都希望日本海自能强化扫雷和反潜方面的能力，以弥补美国海军在此地的不足。同时，日本海自认为国家之间发生大规模冲突的可能性将会逐步减少，专门的扫雷部队也会随之缩编。不过考虑到岛屿防卫的需求，扫雷作业肯定是不能少的，因此其他舰船就要填补扫雷部队缩编后带来的战力空白。最上级护卫舰就是按照这个想法打造的，首次采用了 OQQ-11 反水雷声呐，与水上无人探测器结合方式来实现反水雷任务。而新版最上级主打防空，并且水上作战能力与反潜能力都有所加强。除了新版最上级，日本空自也有大事发生，要把名字改为航空宇宙自卫队，这是战后首个改名的日本军种。日本将在2027年之前将航空自卫队更名为航空宇宙自卫队，这事儿其实早就有苗头了。日本政府在2022年底制定的国家防卫战略中就曾写明更改名称的计划，但没有明确提出更改的时间。不过在11月14日，日本防卫大臣木原忍证实更名这事为真。前不久空自的阅兵式上，日本首相岸田文雄也宣布了这件事。至于改名的目的，其实很简单，看名字就能知道，对准宇宙，强化自卫队在太空作战的能力。日本防卫省近年来一直在加强针对太空领域的军事力量。2020年5月的时候，还在东京府中空军基地成立了一个太空行动小组，负责监督日本卫星的安全运行。最新的一个财年里，日本航空自卫队还在山口县防府北空军基地设立了一个新的监测卫星无线电干扰的单位。如果改名实现，这将是日本自1954年成立自卫队以来第一次军种级别改名。不过需要注意的是，日本防卫省并没有透露很多消息，比如侧重哪些项目和领域的投入，新建单位构想、假象对手设置等问题都不是很清楚。不过能确定的是，日本这是要增加空自的军事职能，加强太空和轨道层面的能力。预计日本的航空宇宙自卫队会研发比较先进的军用卫星，包括侦察卫星、反导预警卫星等等，也会与盟友分享收集到的太空数据。当然也不排除航空宇宙自卫队辅助其他作战力量来执行任务，比如将收集到的情报分享给海自，利用海自的大型宙斯盾战舰打击轨道目标。不过这就有一个问题了，日本能不能执行宇宙级任务？将航空自卫队更名为航空宇宙自卫队很简单，无非发个通告加两个字，但是能不能支持军队管得更宽，很难有保证。就目前的情况来看，日本在军事技术和装备领域方面还存在很多缺口，其中最主要的就是远程打击能力，而且经济实力能否支持空自升级也是一个未知数。日本当前的防卫费已经从原来的略超过 1% 增加至北约标准的 2%， 但缺少的东西太多，不好弥补。所以就实际情况来看，日本航空宇宙自卫队的任务并不是发展太空军力或者打击轨道卫星，而是以情报为主，其在太空领域优化强化的应该是前沿战场感知、早期弹道导弹预警、对周边卫星及遥感侦察等方面，也就是防御任务，同时还能为驻日美军提供情报支持，可以将其看作桥头堡。有了这点，美国自然也会给予日本一定的支持，比如装备引进、技术支持。9月25日的时候，美国太空作战负责人萨尔茨曼上将在东京公开表示，
美国太空军正扩大其在日本的存在，并可能在横田基地设立总部。值得一提的是，改名这操作不是日本的专利，驻日美军的动作更快。10月17日，美国海军陆战队宣布，部署在日本冲绳的美国海军陆战队第三师下属第12海军陆战团于11月15日更名为第12海军陆战团滨海团。对于美军而言，改名字可不是简单的换个名称，这还意味着编制、作战方式以及作战使命的彻底改变。原本的海军陆战团以炮兵和岸基导弹为主，主要承担要点防御。改名后的海军陆战团滨海团将下辖1800到2000名海军陆战队队员和水兵，包括一个滨海战斗队、一个滨海防空营、一个战斗后勤营。其中滨海战斗队又下辖一个步兵营以及一个可以机动的反舰导弹连。一旦开战，任务就是建立远征先进基地，也就是在有争议地区建立小型临时前哨基地。滨海防空营的任务就是监视和保卫空中，以支援全团，而战斗后勤营的任务就是为部队提供粮草和燃料。不难看出，美国第十二海军陆战团更名为第十二海军陆战团滨海团之后，攻击能力暴涨。至于对手是谁，那也很好猜，俄罗斯呗。总而言之，日本航空自卫队改名对于日本而言其实作用并不算很大，最多再加强点防空能力。但是日本防御防了这么多年，各位还是要稍微相信他一点。至于新版最上级，建造难度并不大，其整体构型跟最上级的差距并不大，可以看作是一个变体，无非是时间先后的问题。火力军的看法是，大家跟着三菱重工的时间走，日本防卫省公布的时间实在是太超前了，2024年就开始建造，多少有点难为人，最上级还没建完呢。好了，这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各位觉得日本航空自卫队改名有没有其他的想法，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大家一起讨论。如果内容有不对的地方，也可以在下方指正。我是火力君，下期见。